每次都是植物比植物，稍稍微微有点无聊了。那我们比植物和僵尸招式的相似之处不？怎么说？就比如江博发出的激光眼和激光豆的大招，这两招式就挺像的。哦，还有钢琴僵尸和歌魁，钢琴僵尸能让僵尸跳舞，而歌魁能让植物跳舞。那你们这样说的话，钢琴草能发出的光波，不就和水晶骷髅僵尸发出的光波是差不多的 ？Yes, yes。还有太阳神僵尸和刺猬菇，太阳神僵尸能把阳光全部给吸过来，而刺猬菇则是能把僵尸的头盔给吸过来。妈了个你！狼牙征服者的冰弹和冰仙子的导弹都是瞄准目标，然后释放导弹轰炸植物、僵尸。好了，小蝌蚪们，你们还知道哪些呢？